利比书4章6到7节说，应当一无挂虑，只要凡事借着祷告、祈求和感谢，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，神所赐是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。哈利路亚！弟兄姐妹们，不管你现在在现场还是线上的，我们都一起从座位上站立起来，用这首新的诗歌，我们来赞美我们的神。芥菜中的星星，可以将大山挪开，相信神的应许，可以跨越困难，信心的祷告，神都听见，大声地宣告，勇敢向前，在你没有难成的事，软弱和忧郁中，你不曾放弃我，你的应许，不论有多少，在基督里都是 Amen。 芥菜中的星星，可以将大山挪开，相信神的应许，可以跨越困难，信心的祷告，神都听见，大声地宣告，勇敢向前，一耶一耶，在你没有难成的事，软弱和忧郁中，你不曾放弃我，你的应许，不论有多少，在基督里都是 Amen， 都是 Amen， 对吗？都是 Amen， 都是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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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men。 哈利路亚，在基督耶稣里面的都是是的，这个应许是在我们基督耶稣里面。我们要来称颂这位赞美我们的主，我们要一起来读上帝的话语，在撒母耳记上第30章的第8节，我们一起来宣告说：大卫求问耶和华说，我追赶敌军，追上追不上呢？耶和华说，你可以追，必追得上，都救得回来。这是我们看到大卫他回防喜格拉的时候，却发现怎样？鸡啊、鸟啊，去用了，无半只家眷都被掳走，所以他第一件事情就是求问神，可不可以追得上吗？失去的可以救得回来吗？上帝说可以，你就去。所以我们怎么经历这位神，是失去的可以帮助我们能够回到你的面前，他是使我们能够重新得着他的恩典的神，他是这一位与我们同在，即使面对这些的困境的时候，他依然保守看顾你，给你能力，给你追得到，给你拿得回来。弟兄姐妹，在你的生命当中有没有什么这样的缺乏或者失去的？可能你正在经历失去，你没有拿到，不要灰心，神正与你同在。求问神，赞美他，赞美他是启示你当走的路，怎么样做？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。哈利路亚，主，我们感谢赞美你。主啊，我们知道在世上稍纵即逝的这样的一个过程。主啊，我们知道我们没有办法用我们自己来夺取一切的财物，夺取一切的权势。主啊，我们求你的怜悯，怜悯我们，怜悯这个世代，能够
基督里面，你的应许都是实在的。主啊，当我们失去了，你要帮助我们能够夺取回来。主啊，你知道该属于我们的，主你会保守。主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我们同心来赞美主，赞美主的恩典，因为你是启示我们当走的路，该做的事。我们能不能，可不可以领受你的恩典，都在于你的全能，在于你的应许。主，我们看见大卫面对失去，还有人要用石头打死他，但是他坚定他的心志，他向神来寻求，来依靠，他不忘在困境当中来求问主，你能不能，你给不给，你能够从他失去的当中帮助他们夺取回来。谢谢耶稣，你来就是要叫我们得生命，并且得得更丰盛。所以我们看见大卫比先前的拥有的更多，更加倍。这是你的应许，在主基督里面都是是的。我们用 Amen 来宣告说，在你的里面都是实在的，都是要应许给我们的。谢谢主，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 ，Amen。是的，在主没有难成的事，就如同刚刚说的，大卫在面对困难的时候，他不惊慌，因为他依靠耶和华。弟兄姐妹们，当我们卡在人生交叉路口时，我们有没有依靠神？我们有没有向神说出我们的祷告、诉求，甚至是我们的渴慕？你渴慕的是什么呢？是纯洁的心吗？如果是这是你的渴慕，邀请大家一起开口来唱。纯洁的心，这是我渴慕，一颗心跟随着你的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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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谨记你的话语，好让罪不可进入，永远让你来掌管，一颗专注的心，一颗怜悯的心，得着你的喜悦，让这馨香的敬拜只升到你面前。再来唱一次。纯洁的心，这是我渴慕，一颗心跟随着你的心。纯洁的心，这是我渴慕，一颗心跟随着你的心。谨记你的话语，好让罪不可进入，永远让你来掌管，一颗专注的心，一颗怜悯的心，得着你的喜悦，让这馨香的敬拜只升到你面前。我们有一颗纯洁的心吗？我们的主
此时此刻要问我们，我们的心在哪里？我们心到底都装了些什么？我们心里所想的就要成就什么？那么我们想的是很重要，我们相信的是很重要，因为我们相信就会按照我们所相信的这样来成就，好不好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此时此刻是我们数算恩典的时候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回顾，我们透过这段经文跟撒母耳，我们一起来回顾我们自己的生命，跟他对照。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：亚玛力人所掳去的财物，大卫全都夺回，并救回他的2个妻来。凡亚玛力人所掳去的，无论大小、儿女、财物，大卫都夺回来，没有失落一个。大卫说：“弟兄们，耶和华所赐给我们的，不可不分给他们，因为他保佑我们，将那攻击我们的敌军交在我们手里。”亲爱的弟兄姐妹，透过这3段的经文，我们想到我们被掳去的吗？大卫都夺回来了，而且救回来属于他的家人。但或许我们心里想，那是大卫呀，但我呢？我被夺去的财物，我被夺去的家人，我到现在还没救回来。或许在线上的弟兄姐妹，你的家人还在柬埔寨，还被压在那里，我怎么样来数算恩典呢？神的应许大卫，应许我们。我们数算恩典，不只是数算我们过去我们已经得回来的，我们夺回来的，我们也要数算现在正在努力，将来还没有夺回来的，但主已经应许要让我们得回来，因为我们的主就是有这个能力。阿们吗？他是全能的，他全知，他全在，他知道我们如今我们失落的家人，我们找不回来的在哪里，他总是有定位的。他定位在我们心里所爱的，我们所在乎的。神给我们夺回来，给我们这么多，不在于要让我们享受。今天这段经文其实非常非常非常重要。神所交托给我们的，我们只有管理权，甚至我们分配权都是在于神。我们所拥有的，神说就是要分享，因为这一切是神的。好不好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？当我们有这样的心智的时候，我们在感恩就不难了。我们就知道，原来我们所有的一切都是恩典，因为本来都不属我们的，过去也不属我们的，现在所拥有也不属我们，将来我们要拥有的也不属我们的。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现在有的我们就够了。如果我们有感恩的心，我们就会发现我们什么都够了。但我们如果没有感恩的心，我们就只看别人有，我怎么没有？好不好？我们就开口来祷告，开口来祷告。我们现在还有的，或许我们已经失去一只脚，或许我们已经失去一边，我们一边是不能动的，但我们还有一边，我们还有一口气在，我们就来感谢我们的神，好吗？我们一起开口来赞美，来感谢我们的主。哈利路亚，主，我们感谢你，我们是上帝给我们一个特别的道路，我们来从我们所领到想过来祷告，主啊，主啊，赢回来，从这些世上的灵魂，也就帮助我们从那撒旦的手中把它赢得回来，不管是财物，不管是世上的灵魂，主啊，我们看见你一个一个来帮助我们，把他们从撒旦的手中赢得回来。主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愿你赐下你的同在，愿你赐下你的能力，愿你赐下你的信心跟勇气给我们。我们感谢赞美你，哈利路亚！主，我们感谢赞美你。主啊，我们要在你的面前，我们定义就是要来数算主你的恩典。即便现在我们有发生很重大的事情，我们有很重大的失去，但是主啊，主啊，你都知道啊。主啊，我们所拥有的都是你所赐给我们的，特别是主啊，我们还有一口气在。
主啊，我们还有生命气息，主，我们就是要来感谢，来赞美你。主啊，我们要数算主你的恩典。主啊，我们要更多的来说，主，谢谢你在我们当中有平安。即便我们遇到这么大的困难，这么大的灾难，主，我们仍然不致扑倒，主，我们仍然可以得着医治，我们仍然能够有恢复的机会。因为主，你就是这位医治，你有医治大能的神。主啊，你就是有这位可以把我们失去又夺回来的，因为有谁能够奈何得了你？主啊，有谁能够抵挡你？没有。主啊，你要救回我们，主，你要夺回我们，主啊，你要使我们在你里面有十足的平安与喜乐，在你里面没有一个是失落的。主啊，我们的儿女们，主啊，可能如今流落在外面，他们不知道恩典，但主，你一个一个要救回来。谢谢主，你应许给我们的，我们都要说阿们，因为这是我们心里所愿的。你知道，但你要我们开口，凭着信心来祷告，凭着信心来到你的面前来支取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让我们聚集，一起要来领受，为将来我们所发生美好的事情在我们当中，我们要献上感谢。我们这样祈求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是的，主啊，谢谢你因为如此深爱着我们。让我们用这首歌继续成为我们的敬拜，我们的祷告。圣经里面说，天父何等爱我，比你更多，深不见底。没有别处能找到，按你形象造我，深深认识我，我每一根头发，天父你都细数过，恩典如繁星一样多。神灵帮助我，能经历你更多，深不见底的爱，没有别处能找到，爱你形象造我，深深认识我，我每一根头发，天父你都细数。我们真的相信吗？不管错对错，我们真的相信吗？爱我一样多。认识你之后，不再为自己活，愿神灵帮助我，能经历你更多。我们来唱这首歌的时候，你真的相信，不管你做对做错，神爱你一样多吗？从一件事我们就看得出来，我们真的相信吗？
就是当我们在那苦难当中的时候，我们是否还相信神爱我们一样多？我们在那顺境的时候，我们真的相信神爱我们一样多？我们在那低谷的时候，我们真的相信神爱我们一样多？就在那个已经在困难当中了，哇，竟然还遇到这么大的挑战。我要邀请大家，我们来读这段经文。大卫的2个妻耶斯列人雅西玛和做过拿八妻的加密人亚比该也被掳去了。大卫甚是焦急，因众人为自己的儿女头脑，说要用石头打死他。大卫却依靠耶和华他的神，心里坚固。跟随大卫人中的恶人和匪类说：这些人既然没有和我们同去，我们所夺的财物就不分给他们，只将他们个人的妻子儿女给他们，使他们带去就是了。当我们来到神的面前，当我们刚在唱这首歌的时候，圣经里面说天父何等爱我，不管做对做错，爱我一样多。神的爱从来没有改变，神的爱始终在我们生命当中。这个祷告为什么是祈求赦免的祷告？因为很多时候在我们的心里面，我很想相信，但是我真是软弱。我很想要相信神爱我一样多，偏偏我就在这苦难当中。我们要恳求神的赦免。赦免什么？赦免我们的心被恐惧抓住，赦免我们的心被缺乏抓住，赦免我们的心不是被他的爱抓住，被他的爱保护住，被他的爱支撑住。所以我们需要来求主的赦免，释放我们的心能够来领受他的爱，释放我们的心能够真实来相信和依靠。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吧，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。我们要向你来认罪。主啊，我们就在这苦难当中，我还要认什么罪？我就在这受伤当中，我是被害者啊，我还有什么好要认罪的？该认罪的不是那个伤害我的人吗？不是那个罪恶的环境吗？不是那个使我落入到这般田地的人吗？主，你却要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恳求你的赦免。因为在不知不觉中，我们被我们不信的心来抓住，我们被我们恐惧的心来抓住，我们被我们缺乏跟贫穷的心来抓住，以至于我们以为神没有办法拯救我们，以至于我们以为神你不是得胜的神。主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谢谢你透过这首诗歌，谢谢你透过今天的祷告会，再次让我们的心转向你。主，你是乐意怜悯人、赦免人，并且赏赐喜乐和平安在我们当中的神。
主啊，恳求主你的恩典临到今天来到你面前的人，使你的盼望大过于我们心里的恐惧，使你的得胜大过我们心里面的缺乏，使你的医治大过我们眼前的困难，因为你是这一切全备、全知、全能、全有的神，你就在我们当中，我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。谢谢你预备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这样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弟兄姐妹，请坐。我们要一同为国家来祷告，为国家来恳求保护连续的祷告。我们一同来用诗篇121篇，我们一起来宣告说：我要向山举目，我的帮助从何而来？我的帮助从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。他必不叫你的脚摇动，保护你的必不打盹。我们要一起为了我们的国家来祷告。刚才的经文告诉我们说，我们的帮助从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。我们的上帝是掌管权柄的，所以我们只要将我们的国家交在他的手中，就必全然得胜。我们求主来赐下智慧给总统和执政团队，不管是中央或者是地方，在各样的局势当中，面对疫情的升温以及中共的军演意图，以武力及经济犯台的危机当中，能够做正确的判断，辨别是非，行上帝眼中看为正的事。也为了疫情危机当中的外交、内政、国防，还有防疫以及医疗来祷告。也求主借着年底的地方公职大选，秉持公义来掌权。我们也为了受困在柬埔寨被卖的青年来祷告，愿上主的平安代替人民心中的恐惧。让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。现在我们来到主的面前，主啊，我为我们的国家来祷告。主啊，你是我们的帮助，是我们的掌权者，要带领我们前面的路，要恳求你的帮助和我们的指引，要面对我们的后路。亲爱的主，我们来到主你的面前，主啊，因为你是我们的帮助，你是我们的山寨，你是我们的保护者，你是我们的避难所。主啊，我们依靠你，我们就要全然得胜。主，这个时候我们要将我们的国家交在主你的手中，求主你来帮助我们。我们为了我们国家的执政掌权者、总统以及执政团队，求主你来帮助他们有属天的智慧。主愿意向主你来寻求智慧，来治理我们的国家。不管面对怎样的局势，主在当前的社会当中，主面对疫情的升温，以及不管是军事或者是外交上面的危机，主要恳求你来帮助我们的执政掌权者，让他们有智慧，能够来面对这些危机，能够靠主你来解决这些所面对的困境，能够走出一条我们自己的道路。主，在这疫情当中，我们看到我们的整个国防、整个外交、内政
以及整个百姓当中的医疗以及防疫，都需要主你赏赐智慧来帮助我们，带领我们一起来走过前面的道路。我们求主你来帮助我们，让我们的国家能够在你的带领之下，能够面对各样的困境、各样的危机。在面对年底的公职人员的大选，也求主你来帮助我们，让每一位百姓能够看见、知道主你的旨意是什么，能够选出那个愿意来尊主你为大、愿意行公义、好怜悯的这些人来帮助我们的国家，来治理我们的国家，来带领我们前面的道路。准备为了在柬埔寨当中的这些青年，恳求主你的怜悯与安慰，来帮助这些家庭，也帮助这些青年，让他们在这个困境当中，能够依靠你来走出这条路，也帮助这些家庭，主你的安慰、你的看顾与他们同在，主让他们知道如何来面对这样的困境。主你的平安要在我们的当中成为我们的帮助。谢谢你，我们同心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们。再来，我们要继续为国际情势来守望祷告。国际上发生的许多大事，我们都要来关心。首先，我们要一同来念这个经文。神啊，愿列邦称赞你，愿万民都称赞你。地已经出了土产，神就是我们的神，要赐福于我们。他要赐福于我们，地的四极都要敬畏他。我们首先要来为乌俄战争的平息、两地的百姓以及全球经济和平、促成和平来祷告。我们也要为台海及南海、黄海区域的和平的安全来祷告。我们再来要为参与“一带一路”的国家面临破产危机的恐慌来代祷，例如像柬埔寨就是参与在“一带一路”的国家之一。我们也要为地球暖化、温室效应引起全球灾难来代祷。地球暖化导致最近发生许多森林大火，发生干旱、发生海啸等等的危机，这都是神给我们人类的一个提醒。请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。保守当地的百姓在动荡中有平安，求你亲自来平息这场战争，因为这场战争导致全球原物料、民生物资的上涨，求你亲自来供应我们一切的所需。我们也要为了台海、南海、黄海区域的和平来祷告。主，你是坚固台，是避难所，求你作王来掌权，来止息国际之间可能会发生的战争。求主你的手亲自来守护各国之间的和平。不仅如此，我们也要求主来保守参加“一带一路”的国家，让这些国家的领导有智慧，
在他们深陷贪腐以及经济危机的打击之下，有办法拿出对策来改善，也使这些国家的人民在贫富差距越来越大之下，生活可以来稳定，心中没有恐惧。主，我们也要为了全球气候的变迁来祷告。我们看你兴起洪水、森林大火以及干旱等等的灾难在我们的当中，为的就是要提醒我们，我们的作为是在破坏上帝的创造。求你来赦免我们，使我们得到更深的体会，能够更珍惜神赐给我们的大自然。求神兴起更多的儿女来祷告，寻求你。愿神的旨意成就在我们的中间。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接下来我们要为医护及防疫人员来祷告，因为这个疫情也已经传播延烧了好久好长的一段时间，那还没结束，还继续的在传播。那我们辛苦的医护人员及防疫人员，真的是非常非常需要我们为他们来祷告。那首先我们来读一段经文，来一起来。耶和华要保护你，免受一切的灾害，他要保护你的性命。你出你入，耶和华要保护你，从今时直到永远。首先我们要为我们的医护及防疫人员，在他们疲乏软弱当中重新得力。因为这么久的时间，我相信每个人如果在这么长的一个时间下，这么大的一个压力下，我相信每个人，不只是医护人员或是我们的防疫人员，他一定会有疲乏及软弱的时候。我们要求主来让他们重新得力。那在这当中，可能他们这么辛苦的一个付出，那政府是不是有看到他们的付出？他们的所得到的一个待遇，是不是能够得到一个平衡？那另外，我们也要求主来保守，在面对高风险环境以及这个变种病毒的威胁的时候，也求主来保护他们的安全。那为了这个医疗资源以及人力的短缺，然后还有他们在这长期的一个压力当中的一个压力、一个恐惧，来释放。我们一起来祷告，我们开口来同声祷告。谢谢你，让我们在这疫情的这么严峻的时候，主你保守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。或许有人染疫，但在主的保守下都能平安的度过。那我们也要求你来保守看顾我们，为我们持续不断的努力的这些医护人员以及防疫人员。主啊，你是掌权的主，你是医治的主，我们要来感谢赞美你。我们从疫情开始到现在，已经过了很长的一段时间，而且还继续的在传播当中。我们这些医护人员以及防疫人员，
在这么长的时间下，一定会有一个软弱以及疲乏的时候。主啊，求你赐给他们力量，让他们这些辛苦的防疫人员能够重新得力，并且领受到主你的恩典。主啊，我们要求你，让政府机关能在这个当中能够看到这当中的一个不足，譬如说是人力以及待遇等等。求主赐给这些主管机关智慧，然后让他们能够看到这样的一个不足。主啊，也求你保守看顾这些医护人员以及防疫人员，让他们在这染疫的高风险的一个环境当中，仍然能够受到主你的保护，不受这些病毒的一个威胁。那在这么长的一个时间当中，医护人员以及防疫人员，无论是在身心都会受到非常大的一个压力以及恐惧。也求主释放他们的压力，让他们能够继续的守护着我们台湾，守护着我们人民，继续的与这个病毒来对抗。主啊，感谢你无时无刻的在我们身边守护着我们，让我们能够平安度过这个疫情。再一次的献上感谢，我们这样祈求祷告是奉靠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各位弟兄姐妹，我们因为疫情生活经济受到冲击的人民跟商家来祷告。这个疫情其实造成我们大家有非常多的不方便，那在这个时候更需要我们来为他们祷告。那再来，弟兄姐妹，我们一起来念这些金句：耶和华是我的力量，是我的盾牌，我心里依靠他，就得帮助，所以我心中欢乐，我必用诗歌赞他。耶和华是他百姓的力量，又是他受膏者得救的保障。求你拯救你的百姓，赐福给你的产业，牧养他们，扶持他们，直到永远。因为疫情还有经济的诡谲多变中，有从神来的智慧、平安和信心。那我们来求主赐福给我们，让我们可以恢复经济工作的热忱，还有盼望。那赐给我们新的创意跟转机，来扭转这一切。让我们同声来祷告。慈悲疼痛的主，疫情互阮伫咧职场甲工作方面面对侪变动甲调整，无论是伫咧经营上，还是收入悬顶，还是甲客户的接触、业务的拓展，还是工作的配置，以及主管甲同事中的互动，拢求你爱赐予阮智慧，伫每一个关键的时分，会当做正确的判断甲处理。伫这变动不安的时阵，求主你赐予阮智慧甲气力，会当倚靠你来稳定这个局面。天父，阮求你伫阮所行的一切道路上，会当保护阮、引带阮，互阮会当经历到得胜。伫这后疫情的时代，求圣灵你拍开阮属灵的目睭，会当伊看到你伫这疫情中带来的改变。互阮每一个人会当利用你的恩赐、钱财，
去修复以前无好的关系，创造一个更较好的厝、教会、社会，甚至更较好的世界。阮将阮所求的一切摆列伫你的头前，求主你看顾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门。咱继续要来为着咱的肢体来祈祷，咱的肢体中间，主讲伊就是头，咱互相成做肢体。若是一个健康的肢体，一个所在受伤百体拢艰苦，是无？除非这个人，这个肢体破病了，无咱的肢体只要有一个人受伤，只要有一个人失落，咱拢真艰苦，咱拢甲因同苦，嘛要同欢喜。咱要来为着咱的肢体来祈祷，咱首先先来领受上帝应允。我们一起来领受神的应许，按照这样来祷告。我们一起，耶和华我的神啊，我曾呼求你，你医治了我。耶和华，你曾把我的灵魂从阴间救上来，使我存活，不至于下坑。耶和华的圣名啊，你们要歌颂他，用他可敬念的圣名，好不好？咱来为着咱肢体特别。伫基督会足中心的秀雷姐，伫咱中间，伊的先生庆中兄，伫当礼拜风台天的时阵透早去后倒摆，去有酒醉的人弄着，伊有一边伊骹粉碎性的骨折，已经开刀2遍啦，吼，即马要搁开第3遍，一点仔一点仔要来甲接起来，真痛苦，心嘛袂明白，因为伊的囝还未信主。敢若因翁仔某甲伊查某囝信主，总是因真有信心。兄弟姊妹，咱敢毋是家人吗？咱敢毋是爱来斗阵，行过这无简单的时刻？咱恳求上帝，因为伊是有医治大能的主，恳求来带领，咱嘛来互相来照顾。因为有一个人破病，全家拢爱付出代价，特别是可能伫出入医病院中间，也是照顾中间，心情各方面。其实拢爱互相相提携，咱也为着因来祈祷嘛，为着明仔载安慰礼拜，咱的属灵传道张老娘4位老师明仔载安慰礼拜。咱祈祷要创啥？咱的主，咱若无祈祷，伊的医治，伊的安慰，伊的扶持呗，嘛会咱祈祷要创啥？不是假的，不是多的，而是我们透过祷告，我们就知道我们应该做什么。大家知道那个张文亮教授跟他太太非常好，感情非常好。他太太90几天血癌过世，他儿子过世的时候，他曾经想要自杀，好几次都是他太太扶持他。那现在这次他太太过世了，他怎么办？就在他太太过世那一天的下午，他很想走在路上去撞车子，让车子撞。但这个时候，他的学生就打电话给他：“老师，你在哪里？你在那里，不要等我，你要请我吃饭。”一通电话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有看到我们的弟兄姐妹，我们透过祷告，我们知道我们要做什么，什么是该做的，以至于这个张文亮教授他想起了他的太太已经其实应该昏迷，已经弥留了，可是他突然醒过来，然后喊了什么？文亮。他先生叫张文亮，可是他从来没有叫过他的先生名字叫文亮，他都叫他夫啊，匿名那个昵称。可是今天怎么会叫他文亮呢？他说什么？文亮，起来赞美。再讲一次，文亮，起来赞美。然后就又昏迷，然后就断气。张文亮教授后来想起来，是这一位神永生上帝的神透过他的妻子再一次告诉他，他所信的是这么有确据，因为他的太太从来没有叫他文亮过，是耶稣基督透过他太太的口再一次宣告那在死亡当中的盼望，让他在那个丧失哀戚当中，那个悲伤中有一个盼望之词，是神亲自来安慰，叫他起来赞美神。重大的失落，我还赞美什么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要起来安慰扶持。
我们的神在我们当中，我们一起要来经历，好吗？如果你有知道的，请为他提名代祷，不是只有现在，回去还是一样要持续来祷告，好吗？我们开口来为我们所知道的人的需要来祷告。哈利路亚！主，我们感谢你，主啊，你要我们是互相为肢体，主啊，你知道我们在那痛苦当中，我们来呼求你，主啊，你要我们来呼求你，主啊，不是主啊，你是一个要人家来只是来赞美你，你是这么自大的人，不是，乃是因为主，当我们开口来赞美，我们来感恩，来呼求你的时候，主啊，我们就知道原来我们是属于你的，主啊，我们不是孤单的，我们原来是主你的儿女，主啊，我们谢谢你，主啊，你让我们有祷告的权柄，你让我们成为一家人，主，我们就是要起来赞美你，因为主啊，你本为善，主啊，你的慈爱永远长存，主啊，谁能传说耶和华你的大能呢？主啊，我们谁能够表明主啊你一切的美德？主啊，你就是这一位拯救我们的神。主，我们特别为亲中兄，主啊，还有我们不知道的弟兄姐妹，主你知道他的名字，主啊，你要来恩待主你的儿女，主啊，我们恳求你来拯救，你来眷顾，主啊，你也告诉我们，主啊，我们到底能做什么？主啊，我们除了祷告之外，我们不是跟他吹几滴水，主啊，乃是我们有心，我们愿意用主啊，我们跟你一起来同心，主，我们仰望你，谢谢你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主，因着你的圣名，你要拯救我们，你要医治亲中兄以及我们的弟兄姐妹，我们知道的中朝圣弟兄，主啊，还有许多癌症的这些弟兄姐妹，以及中风的，以及这个年老已经慢慢衰微的，主啊，你一个都不放弃，主啊，你与他们同在，主啊，你是他们的主，主啊，你是他们天上的父，主啊，你跟他们同苦，主啊，你跟他们一起来忍受那个复健中的无助，主啊，你一起跟他们经历那种沮丧，主啊，因为你知道人的心，主啊，你在乎，主，你也要兴起，主啊，你要再次来兴起，主，你的儿女们，主啊，让你的儿女们因着信，主啊，有神迹奇事发生在我们的当中，我们就要来赞美主你的名，你也要来安慰那丧失的，主啊，心家里有人丧失，真的心很痛，主啊，你自己要来安慰，主啊，你要我们起来赞美你，你是赐给我们有永恒盼望的主，主，我们仰望你，让我们的教会就是一家人，你是我们的一家之主，让我们透过祷告扶持，主，我们再次来见证，主，你就是爱，再次来见证，主啊，你就是心意，是要让你的家在你的教会里面，主，我们有你的十足的平安与喜乐，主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阿们。我们要持续来为我教会来祷告，我们是一群被主呼召的人，所以我们叫教会，我们要来到主的面前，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。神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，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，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。但愿他在教会中，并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，直到世世代代，永永远远。阿们。当我们刚在这样读经的时候，其实这就是一个祷告。神怎么成就你生命中一切需要，甚至超过那所求所想？就像这段经文当中，不是外面看得到的条件，不是已经拥有的资源，也不是我们怎么想怎么做，而是神借着圣灵运行在我们当中。所以我们要继续的为教会，为这个被上帝呼召的群体来祷告，帮助我们从我们自己开始灵命更新，帮助我们的眼光、我们的行动、我们的思想、我们的选择是要建造教会，帮助我们不仅是建造硬体的教会，更是要建造那软体的教会，也就是我们这一个人在这个群体当中，神怎么使用我们，带领我们，也求主来带领，真的是恩典。国中的社团让我们进入到校园，能够跟这些国中生，跟这些可能从来没有听过福音、没有认识过耶稣的人来分享，
透过社团建立关系，让他们的心里面有一个方向，就是对永生这个方向，对生命的意义这个方向，能够来寻求，为领袖列车的装备来祷告。让我们在这一个装备的列车上面，我们每一个领袖，我们都要被主兴起成为领袖，也为57周年的庆典献堂的这个感恩礼拜来祷告。让我们弟兄姐妹一起相聚，不仅是相聚，更是献上我们的心志，要继续的来建造教会。我们也要为社区牧区连结一起赢得灵魂，以及为已经受洗的弟兄姐妹的信心。9月刚刚受洗的弟兄姐妹，其实这是一个开始，其实这才是个开始，不是受洗我就已经，而是这才是一个信仰旅程很重要的开始。我们这时候邀请大家，我们同声开口，我们为以上的事情，为我们所想到，我们心中有感动的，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。所以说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需要主你，我们真的需要主你。主啊，让我们的心为主来火热，让我们的心被主来聚集。主啊，让我们的心是为了回应主你的呼召，让我们的生命拥有主你的体质，让我们的生命是在你的心意当中来行。主啊，你看顾我们的心，在你的心里，让我们在你的教会进行带领我们，能够来把事情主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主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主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渴慕主你的心意。主，你的心意是要叫人不仅是得救，更是要在主你的里面来得胜。如同我们刚刚读的这段经文，你要照着你自己的能力，主，你要照着你自己的心意，在我们的生命中来运行。所赏赐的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，因为是你在我们当中。所以主，你今天召聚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来祷告，好叫我们明白你对教会的心意。主，你对教会的心意是要这个世代的人，不论任何的年龄层，不论在什么样的境况中，要为主来兴起。因为我们的生命有你，我们就有盼望；我们生命有你，我们就有方向；我们生命有你，我们就有意义。主，谢谢你带领我们来到你的面前。主，你也帮助我们透过祷告，是教导我们成为一个能够带领人的人，成为一个能够影响人的人，成为一个能够眺望人的人。主，谢谢你透过祷告，你使我们真正成为教会，使我们就是教会，使我们就像教会。谢谢你预备我们这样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弟兄姐妹，我们要继续来到主的面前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基督徒要被兴起，基督徒要成为这守望祷告站在破口的。刚才站在后面，圣灵在提醒我，也提醒弟兄姐妹，喜欢的方式我才来祷告吗？有那个比较属灵的或是怎样的方式我才来祷告吗？是看重这些方式，还是看重我们所要祷告的人？哇，刚才圣灵就提醒我，弟兄姐妹，我们是要看重什么？守望者要看见的是这个区域性，或者是这个环境
什么影响拦阻我们亲近神？刚才在提醒我们看重的是这些世上的灵魂嘛？如果你看重，不管是什么方式，你都会起来，你都会为他们守望，就像我们守望这个年轻人一样。感谢主，11月要受洗，对不对？真的吗？相信吗？坚信吗？哈利路亚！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要站在这破口来守望，警醒的守望。我们一起来宣告主的话说：你们要时时警醒，常常祈求，使你们能逃避这一切要来的事，得以站立在人子面前。我们要时时警醒，时时祷告。这是我们一直祷告，一直警醒，一直守望。我们阿翰他用他的信心要来面对可能他所面对的这样的拦阻。感谢主，还有多少他们的心是在蠢动？多少这些社区的人他们在预备？但是还有一些的什么，可能在家庭的、经济的、儿女的，他们差临门一脚。弟兄姐妹，如果你是看重这些人，你就不会太在意什么样的方式，即使是很安静、没有音乐的时候，你都会起来祷告。阿们吗？所以我们看重的是什么？圣灵在提醒我，上帝的灵在提醒我们，你要看重的是这一些人的需要。我们一起站立，我们一起站立来守望，我们一起站立来迎接神的复兴，我们一起来败坏这些黑暗权势的诡计。他就常常会谎言，就说你们一定要这个方式，一定要那个方式，而忽略了把我们眼睛遮住，没有看见这些弟兄姐妹的需要，这些失丧灵魂的需要，这些失去亲人的，他们在哀伤，我们没有看见他们需要。这些在医疗当中，他们在化疗，他们在电疗，他们在面对这些手术的时候，那个征战，我们没有看到这些。但是神要让我们再次看见这些人的需要。所以每一个线上的也好，我们更多的人，你知道，如果他是祷告人，你就为他祷告，让他一起来祷告，兴起这些代祷者，我们谦卑顺服神的权柄，一起来祷告，开口同声来祷告。哈利路亚！主，我们谢谢你，谢谢你赐给我们有这样的一个属灵的眼光，看见什么？看见这些的破口，看见黑暗权势在拦阻，在败坏我们的信心。主啊，看见什么？这些他们愿意相信的，但是因为有这些的拦阻，主啊，你的圣灵在提醒我们，不管是用什么的方式，我们眼光要看见，如同你看见怜悯这世代的眼光。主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主啊，谢谢你，使我们拥有你看见这世代，看见那困苦流离如同羊没有牧人的这样的一个眼光。主啊，让我们看见这世代的需要，看见这些弟兄姐妹、社区的朋友，他们想要信主，但是因为家庭的、因为儿女的、因为经济、因为这些传统的因素的捆锁，主啊，我们要为他们进行祷告，奉主的名败坏这些黑暗的权势，捆绑这些辖制他们的，让他们看不见神你的恩典的，让他们绑手绑脚的，我们奉主的名来捆绑，释放他们，可以得着自由，可以自由的来到你的面前来敬拜，自由的来宣告我是神的儿女，让他们有坚定的信心，不动摇的信心。主啊，让我们祷告人是顺服在你的权柄，祷告的人是顺服在你圣灵的带领。谢谢耶稣，谢谢耶稣，我们请你听我们的祷告，赐给我们坚定的信心，来宣告神你的复兴就来临了。谢谢主，垂听我们同心合的祷告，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，阿们。来，献给我。
信息，海浪之中你伸出的手来主啊，走出去我心中所有的怀疑，旷野之中紧紧跟随你主我主，海浪之中我必不沉沦，旷野之中我必不迷路，不退缩也不害怕，不动摇也不放弃，因我深信你允许不改变。困难之中我仍然站立，疑惑之中我仍然祷告，心在水面的信息，刚强壮胆的前进，我的生命在前面为我挣扎。我的祷告，无论做什么，只要相信就必得着。我的祷告，无论做什么，只要相信，只要相信，只要相信就必得着。海浪之中我必不沉沦，旷野之中我必不迷路，不退缩也不害怕，不动摇也不放弃，因我深信你允许不改变。困难之中我仍然站立，疑惑之中我仍然祷告，心在水面的讯息，刚强壮胆的前进，我的生命在前面为我挣扎，心在水面的信息，刚强壮胆的前进，我的生命在前面为我挣扎，心在水面的信息，刚强壮胆的前进，我的生命在前面为我挣扎。拍手将荣耀归我们主，哈利路亚！主你必为我们征战，主啊，你是给我们刚强壮胆的心，毫无惧怕。主啊，我们要看见在我们里面的比外在的环境还大，比外在的困难还大。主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更多人祷告，我们就看见在你没有难成的事。更多人的祷告，我们就看见你满满的恩典，满满的应许，在基督耶稣里面，这应许都是实在的。谢谢耶稣赐给我们这些祷告的勇士，更有从你属天来的权柄能力，与他们同在，让他们所做的能够凡事亨通顺利，让他们奉主的名在地上捆绑的，在天上也要捆绑，在地上释放的，在天上也要释放。谢谢耶稣，将一切荣耀归给你，将你的平安归给凡敬畏你的人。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，阿们。弟兄姐妹彼此来祝福说：愿主的平安与你同在。与你同在，请坐，请坐。